洪拳出招为什么会自带音效？别看这发声方式怪异，这可是洪拳特有的呼吸吐纳法。洪拳的特点之一是以身练气，所谓气发丹田，即练功时气沉丹田，力贯全身，将全身的劲力集中于一点，然后以声化气，以气催气，能够发挥全身的劲力，达到一声促力的效果。所以，不管是练习还是对战，洪拳宗师出招时都会发出哼喊的音调。音调的变化根据发劲的需要，一般发长劲时发长声，洪亮威猛；发短劲时发短声，清脆有力。当然，洪拳发声音调也会随功法调整，比如岳西洪拳九旬老人练功发声若鹤鸣嘹亮，而黄飞鸿一脉洪拳弟子七冠军练功发声则是平滑清脆。一般拳谱已经记好了每一招的吐纳程度的呼吸法，这样配合不同呐喊声的训练法更有效率。洪拳的习武者吐纳声通常特别响亮，因为他们内力雄厚，在对战时还可以起到以声助威的效果。